那个 S2 Master 2021 Winter 台港澳挑战赛 Day Two 我就是八级，我是蔡平 Sale。好，那我们现在要进行的是我们的 Day Two 赛事哦。那今天应该要决定 A 组的淘汰跟 B 组的淘汰哦。哇，那昨天其实已经走了一个人了。昨天我们已经 Lemon 已经走了。但我看正常那个今天 Rest 在跟 Expect 再打一次，以正常的组合，好像第一次赢的人，第二次都会输。对，那个是 GSL 法则。那我们今天第一场比赛呢，是由我们的 Nice 要来对上拉拉熊哈，其实也算蛮意外的啦，因为没想到拉拉熊会2-0老鸭啊。昨天他那场是没有播，没有吗？他没有播。我还蛮想看内容。那不知道今天我们的拉拉熊会不会又给我们带来很不错的发挥哦？昨天我们 Nice 啊，边打边摇头啊，差点被我们就就感觉那个前面一个很狠的杀扳。超多，对啊，还卡到三框，杀12金都超赚。啊，这就是我们拉拉熊稚嫩的脸庞吗？Oh my god！哎呦哎呦！哎，阿哈为什么是神族？原来他是神族，拉熊神族好像5000左右，4000原左来右。他是用神族参赛啊！哎呦哎呦！哎，为什么我也觉得拉熊有点可爱？这样子，他怎么长得哎有呦，点可爱？很圆呢。然后他的头发比 Nice 多很多。哎，这场你看好谁？我对对对。Nice 啊，哦，好，那拜先这样，托，我们二那十五现万。在可是扛起了我们台湾神族的大旗耶，你知道吗？等下旗子会不会断掉？不会啦，断了再买一根就好啦，对不对？好，压25万。不是 Hex 是 Sale，OK？好，哎呦！我们 Nice 现在是青春期复发，痘痘又变多了，还是昨天跟那个就一战，那个哎呦，火错气错直接错！冒出来啊！Oh my god! Oh my god! 哇，Nice 真的是昨天被那个。哎，我准觉得备那次就一他逼出打了有火气来，点那个失误有点多，就是那个后面的会战的时候，那个虚空没有算，就 A 上去了。那部好像定加五吧。我声音像黑石哦。好，今天赌盘那个99%，我跟你说啊，这是大家跟着我下就对了。阿那个奇，我跟下大家的说，104倍，我 all in 了那个 nice。会 all in。这是一个定存股票的概念。拉想跟罗曼斯，他不想打后期，然后奈斯是直接跟那三叫什么？光与影，他应该是怕被跑。然后后面那张拉熊是跟布莱克，是布莱克吧？看一下，我都好，忘记那个中文名字。我记得我很久以前跟那个声音起步的时候，大家也不知道谁是我，谁是谁。他们说我们两个声音很像，但可以从语调听来什么发都，现谁是谁，因为谁很屁，所很屁。以对，从那个屁的感觉就可以感觉到谁。哦，赛品全部压在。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一局哦。第一局，虽然我是看好 Nice 啦，但是我还是期待我们的拉拉熊有精彩表现，一定行，一定行。
阿雄可能会打一些叫 timing， 嗯，然后 Nice 应该可能会想往后取的。没错，我也是觉得 Nice 可能就是前中期已经稳稳打。对，我觉得他只要不被 pass 就好，就不要被一波打死就好。不过我始终相信我们的 Nice 啊，我们 Nice 的防守功力可是很出色的，对不对？跟谁？哦，帕普老师应该是赶不回来。好，我们第一场比赛开始了。地图来到扎格纳特，在地图左下方啊，是蓝色的生猪选手 GGG 战队的 Nice 啊。好，在地图的右上方啊，是我们红色的冲猪选手 Mystery Man 拉拉熊。现在这边是神厨第一时间拉一只龙过去卡一下虫族，这让虫族比较不舒服，而且也会影响到虫族的后面的，因为他攻兵要走到三矿，所以会有一些经济的落差。拉熊这边是开前面的矿，他有可能会爬。大别慌张，这一个礼拜都有我，好吧？瑞斯想逃掉也逃不掉的。会不会等下就不见了？不会啦，给瑞斯一点信心好不好？我对他一直都信心满满诶。Oh my god！ 哎、欸，这应该是瑞斯的复仇，在复仇战之前好像是在八进四的时候被，也是他上次好像也是最后好像也是输给伊斯佩特，我记得在光与翼。对啊，上次他也是先把伊斯佩特打下去，然后又把伊斯佩特在败部的时候把他打掉了。哦、oh, ，Nice 这边选择先 BY 哦，他这边等一下掉车比较快一点，他可以去干扰一下三矿。对，刚 GSO 对啊，刚开打前我就觉得 Chip 应该4-1吧，就没想到 Q 的4-1，我自己也吓一跳。哎，没办法，因为我战术好像准备都好蛮好的，准备很好啊，但 Chip 没有打好。Race 希望我没有，我跟你讲。瑞斯是最不会把责任怪在我身上，他知道选手的输赢来自自己的努力，好不好？努力的多寡决定你的成败，跟阿吉没关系。对，其实虫族如果有细节化，他王虫会看算一下那个教室出来的事情，看阿雄这边把他分狗过去绕一下绳子。会不会虫害被点掉？感觉会哦。啊！哦，点掉，算。听说第一个虫害被点掉会很不爽。对对对。气势感觉不爽。郁闷。而且他少了一颗，等一下会那个。这种感觉吗？对。而且他等一下会少，他那个会稍微慢一颗虫害，那妈爬过去的速度会比较慢。对，要拉一下。对哦，狗全杀光哦！哎，转，烧，刚少点了一下，没错。哦，死掉一只。我也很相信906啊！你想想看，那一次差点八强奇迹都是你不争气。哎，门票就在眼前了，对不对？真是的。906那时候打谁啊？我忘记他打谁了，我只记得他差点赢。打谁啊？有印象，我有印象。反正他已经听牌了，他在举大牛，是虫族，虫族，虫族，对，他是大牛，然后 A 着 A 着自己 A 到输了。先知来，这先知其实就是因为刚全没有卡矿，所以他现在可以切三矿那边。农民可能会走来走去，就有机会被杀。如果妈妈走位没有走好的话。
就 Nice 在前面的一些先知的细节其实都蛮好的，他不会让先知死掉，就是尽量去一直侦查。没错，那只先知侦查其实蛮重要，就是你侦查对手有没有爬妈妈过来，就是那只先知。你要去绕塔跑火箭。我们舰长操作空军从来没有让我们失望过。可能差一点爆起来。阿熊这边防的还不错。有有，我觉得他怎么好像有爬的意味了？要爬了吗？要爬了吗？有那个味道。控制立场，我们阿熊的反应，哎呀，没反应。士气哦，士气应该是要爬。我的天，我靠，这有点亏，有点亏哦。僵尸还在杀哦，还飘进去。要爬前辈，现在已经看，应该看光。哦，我觉得没了，我觉得拉普农金美，他现在爬也过去，应该也是没有用。对，然后是被闹到了，然后主矿又被定到了。Oh my god！ 哎、欸、，Nice， 现在应该等一下他，因为现在会放电池，因为他现在看到那个二本时间已经不对了，他现在已经五分半，正常重组会在四分半到。四分五十左右就会放二本，边虫他也没有出去，有点可惜。那时虚空要开始出去开杀王虫，哦，先知还没死啊！我觉得他应该放弃爬了，直接跳二本。现在虚空的。一些细节就是要去看对手实况。你看 Nice 的先知已经在另外一边实况，然后虚空在左边的实况，他现在看你的那个开放时间，我已经下风炮了。你看他已经很怕 Nice， 现在已经有尬聊那个二分时间，他这个判断是没有错的，只是后来拉熊变选择没有爬，这边要打算应该是。有可能是三本有可能，看等下有没有放四十。再绕两只。这些如果虫族没有放弃一些狗在前面放细节的话，就是很容易一直被绕，然后你就会无限被杀奴，然后你就很烦，你狗就要一直回来。哇，这个好棒！这个正面两只。教室要去吸引你注意力哦，侧面这边虚空要给你瓦斯。哎、欸，这妈妈很多。他这里除了瓦斯之外，还是看那个二矿后面有没有盖那个一些建筑。我虚空又掉了。其实拉熊这边比较可惜的是，他狗没有散出去看虚空的位置在哪里。嗯，前面的狗要看虚空位置，才有办法说妈妈先走位去那边补。然后虫态也要出去，也可以看到那个虚空的走。这边直接，他应该是要那个妈妈，然后用橄榄放那个皮。然后奈斯这边打算要开锅耶。老板，我要看到这无情虚空从右边进来开出乱点。同族如果要守这种，就是虚空走进来这种，除了前面我刚刚说的那些细节之外，就是主矿要可能要三根包子，然后妈妈几只去那边等着。嗯。就我觉得现在局势上对拉熊最不利的是，因为他现在很被动嘛。对。他等一下就是要完全都开始打后期。等一下就开始，这场有可能要三十分钟。那我们拉熊的末法单位碰的怎么样？对对对，就是橄榄跟飞马最重要。等会你看来了，无形乱出三本。哎、欸，橄榄来了，你别想走。哎、欸，掉了，雨扣。掉。哎、欸，我真的觉得被定。我一直觉得那个定应该不能雨扣了。我也是这么觉得，我觉得被定了以后不能雨扣啊。你都被定住了，为什么可以雨扣呢？对啊。哎、欸，以前被定可以雨扣吗？这我不知道。好过分哦！我是阿雄，我就直接专门身后不理跳开你。这三本掉超那个、欸，等下飞蟒没办法出了。其实打神族这种空军后面一定要有飞蟒，
就是定加那个定加五。那我们拉拉熊被点掉三本，还是面无表情，这个心态之坚定，还是他的内心，他的内心已经习惯了这种感觉了。嗯，他们内心想我已经赢不了，没有关系，啊、反正我已经被定了，无所谓啦。等下这边拉拉熊就是会可能会分20人口或30人口左右，牛跟狗去一直压对手的啥怪矿，然后开始打那个开矿采气。后面就是比谁的气量多，就会开始打超大后期。这边刚那个三本掉了，导致黄狗也没有升。黄狗其实在后面神图拆建筑物超快，在那个光炮那种。嗯，主要是你三本掉了，你要再升到三本，你又要在三四分钟以上的时间，那个对这个局势上就会有一个很大的落差，因为这。在这段时间内，如果你有飞马，或者是你有其他高科技的东西，你是可以在这一段时间赚一点东西的。比如说，你可以做这个辅飞飞马去拉来赚一下，好不好？赚一下对方的虚空飞。但是你这些东西都没有，然后变成说你的地图控制权可能就一直都在 Nice 手上。对，现在 Nice 就很爽 ，Nice 就右半边右下全开，爽开，完全不用怕那个。然后左边又顶出来了。以现在矿数来讲话，事实上 Nice 还是领先的。Oh my god！ 其实我还蛮推荐，就是新手神族，就是玩空军的，就是你一直龟。其实你5000分左右的那种，以下的那种，其实你神族一直龟，它很难解，因为红族到后期的时候要很多东西，像包子啊什么东西都是要。所以你现在在说神族很多后期不用控吗？你是不是在黑神族啊？你这样等一下聊天室的神族选手或神族玩家要气噗噗哦，好小心哦。走，拉拉熊这边开始过来，要开清外矿。其实神族这边其实有点怕，就是因为他的部队其实很难去分那些狗跟牛，所以很容易到后面的时候一直被拆甲。嗯。所以你可以看哦，这边 Nice 已经200人口啦、啊。好，这边人性的输入在提，护盾的防在提。Oh my god！ 跑到后期。我带一下，带一下。好，这边看一下哦，这边，我觉得刚刚那个三本真的太亏了，你们可以看他的那个科技速度就知道了。整个被延后超久。奈斯现在就是分一些矿石，然后去闹一下矿，然后去清一下虫团，这样。哎、欸，这边拉熊怎么会做大型提款机啊？雷兽带一个去。昨天就就是他半旗子送了太多雷兽了。其实他打到换完奈斯那一波，我觉得已经很有机会赢。那。什么？我才不是 PA 主播好吗？我现在是公正、公开、公平，好吗？从来不乱黑。此生唯一宿敌，白痴狂战士，就这样了，没了。就打神族跟人类，我需要喜欢打人类。边狗继续闹一下。不是啊，你要想啊，我们打即时战略没有办法怪队友啊。有时候就是要来种，有时候就是要来战一下种族啊，没办法啊，对。不过现在其实已经倾向用地图做平衡，就跟青海湾后期一样，中后期又就开始靠这个地图来做平衡，靠神族做平衡，对吧？阿吉会打团战吗？开玩笑！哎、欸，我曾经跟辉在一天内打到伺服器前五位，三比三也是一天内打到伺服器前第一名。哦，拜托团战、嗯。不过我是不怎么喜欢打团战就是了。开推开推。对，因为我会打自己队友。打自己队。我会打自己。哎、欸，干头确定？哎、欸、哎、欸，等一下，啊，做干头。没包子哦，没包子哦。
没包子会有点难打、啊。我定死他！哎、欸，这个这个，我觉得这些橄榄虫是不是死了有很多啊？是要去啊？哦，是不是去了啊？哎、欸，一波倒呢 ！Oh my god！ 哎、欸，地面没有东西可以扛、那個。因为这边没有飞马，他刚刚定有飞马的话，好不好？直接一波带走。这是直接打到这么后期，其实要很多包子去扛那个正面。不然其实你的正面是打那个人口数是打不打破身体。Oh my god！ 直接，那你基本上是无损，直接换完。对，你看这边就直接显现他一开始那个三本被点掉有多亏，不然刚那一波其实是有飞蟒，有飞蟒就差很多，有飞蟒他就不敢乱这样乱点。怎么办？拉熊这边打出来，就就到后面其实神族做一个细节，就是把虚空往后拉一点点，然后等他放完那个丢完雾之后再往前开出。哇，我们那也是面无表情，他刚刚嘴角微微上扬，表示一切都在他的计划当中。还是想好我是比晋级，哥今天就是来赢的，好吗？你头发都又怎么样？还不是要输？哎，我在想奈斯会不会听 VOD 啊？他听了 VOD 又偷偷记仇，妈的这个！阿吉啊，讲什么干话、欸？你这次有麻辣吗？啊？我这次有没有？他这次不跟我赌，他这次不要。所以这次就狂来。哇，那他应该要记仇，他可能以后逮到机会就会报仇。哎、欸，该不会又要开始回到了？熟悉的一场结束就进广告吧。群黑格都很特别，他们都打一场就进广告。不过昨天没有，昨天就没有照剧本走。对哦，我 YT 是直接放着，就没更新。不会啊，因为他预设每一场阿奇都还好啦。我们真的是好朋友才会这样讲，对不对？你想想看，我跟他不熟的话，我怎么会讲他呢？对不对？不熟肯定是完全都没有什么话题可以聊了。这边都很赚，这波超缺的哦，缺海，这波最赚的三本。已经开始啊！我跟你说啊，我已经 all in nice 啦。不过我跟大家说啊，想赚钱的话，建议下个拉拉熊，这个赔率很棒啊。你可能下个一万吧，输也不会心疼，赢了海靴，懂吗？赔率好就入池看一下嘛。不一样啊，他们是有心结啊，我跟他们没，我跟瑞斯还有奈斯没有心结啊，拜托，我们是真的好朋友，好不好 ？Friend， 好，那我们先稍微休息一下，三分钟后再回来。
好，大家觉得欢迎来收看 GTEC S2 Mr. NN Winter 台湾挑战赛 Day 2，我是猪八戒，我是夏雨色。好，那现在进行到了我们的一组的第一场比赛哦，那这是一个胜者组的比赛，谁赢谁晋级，输了就要去败者组。那目前 Nice 1-0暂时领先。那刚刚在第一盘呢 ，Nice 在前面就取得巨大优势哦，那在中间呢又点掉了对方的三本，那阿雄整场都打得很被动。希望这一场哈能找回一点感觉，把妈妈的感觉，没错，要给我们 Nice 一点好看。那刚刚那个赔率也是挺惊人的，我刚刚看100万对10000，笑死！真的要赚钱就是。就靠这一波，然后八家致富都是这种，都是这种机会，就看你多看准。这个就是机会财。哎呀，今天屁股后面没有发亮，他过一阵我觉得会发亮。开拓盘就直接退回，他可以直接退回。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二场比赛，地图是氧化物质，在地图右上方是红色的重组选手拉熊。好，在地图左下方哦，是来自 GGG 战队的 Nice。跟 Nice 一样去卡一下那个，哦，这次是直接选择狗石开一个，直接放瓦，我选瓦斯，然后狗石。这个等一下 Nice 就要一个细节，他农民会在那个主矿的下面看虫卵的使用度，有流卵的话代表可能他后面会出六条。口实开炮 ，Nice 这只农民等一下还要再做一个细节是，他等一下绕旁边，然后看他可能会绕进去啃，因为他怕对手会有一个蟑螂一毒，这也是有可能的。只是这张图比较远，可能比较不会。先看一下这一局，我们 Nice 打算打什么？你跟他说什么？没听到。有四星镜头出来了。有。哎、欸，阿雄看起来真的很可爱，不知道几岁。他好像小我几岁，22吗？还是23？真年轻。阿吉会一直播到冠军赛吗？会哦。这一个礼拜都有阿吉。无情开奶。原来只是选择一个 VS 卡。左边那个也挺年轻的、啊，虽然说他可能这么年轻就有落法危机了，但是还是很年轻。没事啊，现在科技这么发达，有救啊！除了身高以外，好险我 Nice 长得高高的。身高只是好像可以增招，只是要切那个图。其实那个切图我觉得蛮恐怖的。他有后遗症，说什么有可能会真的残废掉？什么什么残废？身高手术啊！我之前看人家那太危险，那太危险。我觉得长得高就很重要，长得高基本上先天就有一定的优势。长得高又长，
好吧，你长得丑没差，可以整形啊。头发不多，头发不多没关系，可以植发，对不对？身高很矮，你要怎么长高啊？你只能穿矮子乐，你知道吗？没关系啊，我那是 OK 的。哎、欸，这边进来，哎、欸，没卡住。等一下，我哎，抓两次。没卡住，你知道吗？有点搓啊，全死光。Oh my god！用全电搞，八六。先 ，nice， 先再看一下，这手是走一个刺手，竖刺手，这会不会是那个越南冲王？欸、这边可能三根会歪点下。套句我们 TOP 老师说的话，不要再出这种垃圾单位啦！不要再出这种垃圾刺蛇单位啊！也、欸、很酷耶，又全部看光。Oh my god， 看光还被点六，被点五栋。哎、欸，其实说真的、欸，奈斯每次闹都有闹到东西耶、欸。第二次王虫，然后二次真传，看一下第二个科技是什么。我在杀，我是超级亏。怎么干？经济感觉没办法拉爆刺手。其实我觉得这个局势，我觉得生猪经营了。哦，就太难打了。因为虽然说前面一开始两只教士守的挺好的，但后续啦，后续那个先进来杀，两只先再进来杀，又看到你的科技线。那时现在只要先走科技跟兵力就好，他不急着开矿。我再捞一波，又再看光一次。这个破给活路哎！大概十五到上面，捞下面。这边 A 呢？这也太贵了，已经快要死人口了。先闹烂了，我天！好，这边先知没魔了。这边奈斯是不是要直接走去向？再飘一步就是。我觉得太亏了，从前期、中期都。都是被摁在地上摩擦，把一个转龙，但是经济太差了，连龙也转不了去吃。哎、欸、，Nice 的那个先知会一直照，会一直侦查，所以他应该等下应该是会看到。要切，再切一次。有妈妈没有走位哦。我的天，一二三四五六，哎、欸，没魔。哎、欸，你现在几分啊？我好像快一点。我现在我四八四九五十五一五二，跟我差不多。好。Nice， 再飞两次幻象，要应该要看到，看到，塞光炮，塞光炮，有炮。那你现在就塞光炮，可能等一下会放那个，就那个岛。哦，量超少。飞龙直接往前哦！再杀，再杀！
拉熊最后要爆到底哦。可是他是，但他经济我觉得是没办法让他支撑。重点他经济不好啊，然后这边奈斯又双 BS 在爆疯狂。奈斯这边就马抓抓球怎么赢啊？奈斯怎么输啊 ？Oh my god， 输啊！奈斯怎么输啊？那你这边只要他现在就是往后期打，然后升个射程，太不急得推。我觉得奈斯现在基本上立于不败之地，太难输了，输不了，输不了。科技、经济、攻法全面领先。这就是我们的 Young King 吗 ？Young King、Young Boss、Nice。飞龙再去，但凤凰在家里，等下过来的就消失。这个凤哦，还杀了八龙，可以啊！跑跑。别拉什么走回赤水狗珠堡，他要打，这等下就是打交换。但形态没有出去。这边奈斯的继续，他要续200就好。飞龙再切进来，哇！这边的凤凰用射程哦，兄弟，还想走啊？杀光，杀光！哇，凤凰，我的妈！哎呀，凤凰可以去飞出去。不是这个飞龙送我太好玩了，哦，四台，哇，漂亮！我们建长个漂亮的沐浴净身。还好两只凤凰而已吧，小开小 case 小 case。拉熊这是完全的爆到底。这一幕其实我觉得不好爽，我就觉得 nice 可以守。又爆，漂亮！这就是我们的 nice 航空吗？一个怒掉三凤凰，欸，我怎么感觉有机会啊？等一下看奈斯立场，有点危险，这是一个 timing 哦，这是一个 timing 包夹，哎呦，360度包夹，哎呀，被炸掉了 ，Oh my god， 我这个立场，这立场很棒哎，不错，就哎呦，家里在杀龙，我靠！等一下，我被炸光了。等一下，我这怎么会啊？我的 Young King Young Boss 被一波捅穿。这四矿应该是掉了，但是奈斯家里是有在杀农，他现在这个矿压要去掉，然后农拉走，然后继续续航。奈斯需要八十克。哎，你人太好吧！我差点就反，直接回家。是吧？我觉得这边是被奈斯自己也掉了，你知道吗？当奈斯那边其实及时 recall， 不然他就是整个被包掉了。我们好像，其实主要刚才说最奈斯最大损伤是他的那个高质量部队被歼灭的差不多，有气的全部都被换掉，对，他有气几乎都被换掉，他刚只救了一只航母吧，然后猎光球那些全没了，那是继续捞，看能不能争取一点时间，把那个高科技兵种拉回来，哦，再捞，对啊，刚刚那是大概送了六台凤凰吧，矿这边再继续杀，在没交战的情况下送了六台凤凰，又把拉熊先扯回来了，完成。这个基地
伸出来，我、哦、差一点。刚以为他那个还没合就爆掉了。这应该可能实况会有机会要再起。哎、欸，炸大大！哇！哎呀，没有想到这么大。可以可以可以，挡住挡住。是啊，套一句我们大鹏老师说的话，适合就是垃圾单位。垃圾单位、啊。哇！突然就没了。好，我们这边恭喜 Nice 只有2-0。击败了我们拉拉熊，哦，确定拿到了晋级名额。那我们拉拉熊就很可惜哦，就要进入到了败部哦。败部，哎、欸，败部他们出来看没有？哎、欸、，Battleways 挂了，刚 GoJoy 2-1 Battleways。你说 GoJoy 2-1 Battleways 真的假的？对对对。所以等一下是一个重打重。在那个之前的海选的时候，拉熊是，哎、欸，他们有对到吗？我看一下，我记得好像有对到，还是打优，是打优，有在那个上半部的时候3-2过九，我没记错的话，好像是拉熊是两次 all in。没想到，因为我记得昨天是拉熊先击败了 Battleways 嘛，然后现在我们的Joey又击败了 Battleways。难道我们就真的清化吗？昨天的演出对他来说是小菜一碟。果然是会追求进步的男的。瑞斯打 split， 还是他跑去跟瑞斯取经了？取那个魔法兵阵怎么用？拿个金我就不好说，可以去问一下他。这波也打出高光了啦，这波打得好，包子漂亮。到后面这刺蛇要闪烈光球真的很麻烦，很容易拖很炸的 GG。我不确定下一场会转播谁，可能是那个瑞斯跟 Estate。A 组出现战吧，哇！如果老实说，播 Nice， 播 Expect 对上 Rose， 我压力山大。那你支持谁 ？Rose？ 我是支持 Rose 的啊。但是我上一次吃瑞斯他就倒啊，那这次我又倒。我决定了，我这次要思考一下，我思考一下。啊，我还是想下瑞斯哎。他一切人类最后希望。他已经跟这一波，我跟谁了？我是 Hays。糟糕，我们 Sales 是吃了痛苦果实吧？还是吃了边缘人果实哦，竟然都记不得我们 sale 的声音。之前那个、啊，如果我猜的没有错，应该是要进广告。其实我觉得他们第一场进广告真的蛮怪的。哦，采访采访，看一下 Nice 说什么。哦。那我们看一下 Nice 的采访哦，我们看一下 Nice， 可是我们这边没有收音啊，大家要看声音的话可以去主台看一下。那我们这边就直接进广告了。